看着我的眼睛，我想跟你说个事。我根本就没把你放在眼里。我也没把你放在眼里。我把你放在心里。开始吧，你帮我洗个东西好吗？洗什么？喜欢我？不喜欢。小气。哥，看着我的眼睛，认真回答我的问题，你喜不喜欢我？不喜欢。再给你一次机会，说喜欢我。不喜欢。既然这样，我今天一定要说服你。怎么说服你？晚上你就知道了，各种姿势。黑哥，别动，往这里看。哇，我发现你的眼睛好好看，不过没有我的好看。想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我的眼里有你。黑朵，不，如果你是太阳，你感觉我是什么？你是月亮。不是，我是冰淇淋。为什么？因为你把我的心融化了。你在开心吗？你在偷笑吗？没有。你是不是很开心？不开心。哥，你们这边可乐一杯多少钱？可乐一杯七块。七块？这么便宜，我可以自己带杯子吧？可以。来，给我加满。哎，哥，我又来看你，来帮我充个网费。充一辈子吧。一辈子多少？好了好了，不开玩笑了，充一年了。哥，请你吃个辣条。不吃做我女朋友。好，吃吧。吃了做我老婆。我一个辣条就成你老婆了。那两个嘛。七天，你随便挑一个。哎，你好，美女，帮我开台机子。充多少？充满吧。充满是多少？那充一半吧。充一半是多少？那充这些吧。哎，你好，美女。哎，昨天是不好意思啊，我今天特地过来跟你道歉的。你怎么又来了？为了表达我的歉意，来送你根香蕉。没事，拿着吧，不用不好意思。拿着吧，拿着吧。我没让你用，我让你吃。嘿，我盯你看很久了，你刚刚不是说不吃吗？那你剥它干嘛了？剥给你吃啊。不给我吃啊？对。真的？你要吃吗？要。嗯。嘿，朵，昨天把你香蕉吃了，好多人都骂我。说我小气鬼，今天又买了一根还给你。没事啊，不吃你可以用嘛。不用。那你平时都不用这个呀？不用。那你用黄瓜呀？嘿，朵，帮我开个机，打。你也老是开我，你开他，你老开我。我怕你啊。怕干嘛？我怕老婆呀。嘿，朵。哥，手机有危险。骗你干嘛？哎，你放上来一下，放上来。对，我问你个问题啊，你要很认真回答我。你是属什么的？属虎。属虎。你不要再骗自己了，你是属于我的。你看，你手都放上来了。
直问啊，试睇啊。哎，你手借我一下，我观察你好久了，你知道吗？手借我一下。你这中指怎么回事啊？这中指啊，这几个怎么没有颜色哈、啊？有什么需求你跟我讲嘛，何必这样为难自己啊？多不好。来，往这里看。哎，对，就这个颜色。黑朵啊，不干，怎么都这么熟了？可以免费请我喝杯饮料不？生意熟了。啊，那靠脸呢？刷脸呢？不行。为什么不行啊？因为你丑啊。黑朵，哇，我发现你今天有点怪。哪里怪？怪可爱的。我感觉我今天是不是也有点怪？是啊，你哪天都奇怪。啊，不是。你要问我哪里怪？哪里怪？我怪喜欢你了。